1947年9月10日，国共内战的期间，战况愈来愈激烈。中华民国海军陆战队伫福建省马尾港正式建军。到建军的海军陆战队完全接受美军的援助甲训练。都开始是6个中队，当时的海军总司令部嘛建立6个直属的陆战营。1975年9月10日，伫澳洲的许可下，巴布亚纽几内亚得到独立，成为大英国协的成员国。因为百几年的殖民历史，西方国家伫当地拢无甚物建设，首都摩比斯港甲国内大部分的都市拢无路通通，捌造成都市之间的交通，家己使挖靠无人机。2004年，当时的总统陈水扁引爆细线隧道总算贯通。按钮。经过13年时间，长12.9公里的细线隧道全线贯通，这毋但是台湾上长，嘛是全世界第5长、东南亚第1长的公路磅空，连台英北科专书嘛有记载。